青辅会的主委陈以真今天首度备询，从主播台转战到了备询台，礼数很周到，他笑容很甜美，不过回答问题呢，却像是在打招呼一样，同样只有谢谢两个字，让人印象深刻。谢谢。一身主播装，黑色西装外套，配上蓝色窄裙，再打上惯用的红白蓝三色领带。前主播陈以真担任青辅会主委之后，首度备询，礼数周到，笑容不断。这是秘书。只不过很奇怪哦，好像连回答问题都跟打招呼一模一样。谢谢大家的指教，谢谢。那以前采访过委员会吗？谢谢。是，谢谢。一直都这样，谢谢。真的是写不完，只不过上了备询台，这一招可不管用，尤其质询的人还是民进党执政时期的青辅会主委郑丽君。您赞不赞成今年教育部要调涨学费？如果说你们有数学青年不希望调涨学费的时候，我会为他们发声。清新的，非常甜美的笑容哈。我也是你的粉丝了。主播变主委，遇上立委粉丝，震撼教育轻骑过关。